然后看一下。上车。然后就如果是他在车里伸出脑袋，会不会太不好？哦，伸出脑袋亲啊，那就还正常错过。你来好好吃饭，来多东西，不然我会担心你。好了。哦，对呀。嗯。你觉得没觉得好？真水啊！来开机，你从那老师来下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来了啊。